今天用司机的第一视角教大家下板车啊。首先提起大臂，伸小臂，外翻一些铲斗，铲斗不要直接碰到地，然后咱开始踩行走。铲斗碰到地的时候，咱就开始提一下大臂，收一下小臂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提大臂，收小臂，往下落。后面不用担心，因为它有一个推土铲在那支着呢哈，完全不用担心的，也不需要看，咱只要凭感觉就可以。来，现在再找一个内收一些铲斗哈，大臂下压，不要直接碰到板车，咱可以边走边伸小臂，然后慢慢的提大臂往下放，这样呢就下来了。